大家好，我是 VIP 的 Vivi。今天呢，要来介绍黏土星座。那这次的主题呢，都是以角落生物为一个主题。那我们就来介绍吧。首先是这个饭团系列的，那这个呢是小角落。那我特别有做这种烤饭团的颜色，还有这种灰色的熊猫的饭团，这样子。然后就是有烤过的这样烤饭团。呢是这个棒棒糖，那这个做完之后我真的好喜欢。那这个是猫咪，然后这个是白熊，然后这个是恐龙的，然后这个是企鹅的，然后这个呢是炸猪排的。再来是冰棒系列的，这个我也好喜欢。这个呢是恐龙的，然后它是做一个吊饰这样吊绳，然后还有用个蝴蝶结这样，我就觉得很好看，简单又好看。然后这个是企鹅的冰棒，然后我觉得很符合夏天，适合夏天的一个作品。然后这个是猫咪，然后再来这个是炸猪排，这看起来比较黑啊，可是有啦，我是有画这个眼睛在上面的。好，然后这个是白熊，好，再来是早午餐系列的，那这个是面包款的，就用个面包烤盘，然后这个里面呢是这几个就是猫咪啊、企鹅、白熊、恐龙跟这个炸猪排，还有一个是包福金的一个造型的寿司面包。然后这边呢吊饰的部分，我还有搭配一个用水晶胶做的那个牛奶。这是一个牛奶，就搭配牛奶这样子。然后这两个呢，第一个这个是白熊的一个松饼，然后跟企鹅的咖啡这样，然后这边还搭配一些水果，有这个草莓啊、蓝莓、香蕉、鲜奶油。那你看这里还有一个隐藏角落，对，就是这个香蕉片，我还有画一个隐藏小角落这样。然后搭配一个汤匙，那这是第一个。然后这个呢就是有这个猫咪吐司，猫咪造型的吐司，跟这里有一块肉排，这是烤这个炸猪排，然后还有一个蛋，对，也有一个小角落。然后这个是恐龙造型的一个咖啡杯，然后旁边还有蜗牛，就是恐龙的一个伙伴。蜗牛，那这边呢有背了这三个小东西。好，那接下来是这个是寿司系列的，之前就有做的一个。那这次呢，我有再把它做过一个，然后就是放在一旁这样子，非常可爱。然后每一个造型我都超喜欢的。好，这个就是寿司系列的。这个是猫咪的一个大冰淇淋，然后这边我是做一个，上面呢还有淋这个草莓果酱，然后跟一些撒这个巧克力米这样，然后吊饰的部分我是用那种玫瑰花的珠珠，非常漂亮。这个是那种马卡龙缤纷的颜色，然后这里还搭配一个小汤匙，可以挖冰淇淋的一个小汤匙这样。那这个吊饰还蛮特别的，我稍微介绍一下。这边呢，我是用一个小龙虾扣，然后串成的这样子，然后这边就是我做一个这样子把它连起来，然后这边把它扣起来的这样子，所以就是这个小的设计这样子介绍给大家。好，这是第一个猫咪的，然后再来这个是企鹅的。对，然后一样都是这样子的搭配方式，然后上面淋的是巧克力酱，然后再来这个是恐龙的，
这个是炸猪排的。然后最后一个这个是白熊。那好，那再来最后呢是这个系列是游泳圈系列，那就是夏天到了，所以大家会喜欢去游泳嘛。然后做一些就是他们在这个跟游泳圈的一个小场景。那像这个是它的游泳圈是这个包袱巾的造型，对，这是一个包袱巾，然后呢，白熊就躺在上面这样子，就是很可爱的一个造型，躺在游泳圈上面。好，然后再来是企鹅的，那企鹅的话呢，它是这个小粉圆，然后旁边它就是都会带它的小黄瓜这样，这个我也觉得好可爱哦，这样要躺着这样很悠闲在晒太阳这样。那种感觉，对，很喜欢。然后再来是炸猪排，炸猪排呢是就跟它的这个游泳圈就是炸虾造型的，然后旁边还有2个小粉圆这样。然后再来是猫咪，那猫咪的话呢，它的游泳圈造型是小草，这造型我也非常喜欢，非常萌啊。然后就萌呆的、肥肥的这样。好，最后一个是这个恐龙。那恐龙呢，搭配的它的游泳圈呢，非常可爱，是小蜗牛。对，看它是一个小蜗牛的一个造型。这个我觉得非常有创意的一个。大家如果知道这个东西，小蜗牛这个背的这个东西是什么的话，记得在这个影片下呢，留言说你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，然后我会以通知为主，第一个通知，然后正确答案的，我就会把这个作品送给你哦。然后请记得留言的时候不要有编辑，那编辑过的呢就不算了，就是这个小蜗牛呢背的这个东西是什么？好，那这就是这一次的一个小小的有奖征答咯。那以上介绍完毕，那希望大家会喜欢我这次的介绍咯。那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按赞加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大家拜拜。